值得吗？姐姐，你总说我们做妖的不需要学习人类那些无聊的情情爱爱，可是如果连爱都不懂，那我们这么多年想修炼成人又是为何？你根本不懂什么叫做爱。你根本不懂什么叫做爱。是啊，所以你们这些妖真可怜，拼命想修炼成人，只为了能被人爱，而人呢，却天天想修炼成仙，忘记人间的情情爱爱。 So sad。 十里平湖霜满天，寸寸青丝愁华年，对月行单望相护。只羡鸳鸯不羡仙，妖想变成人，人想修成仙，可做神仙有什么好？